我常常自己开玩笑说，我是一个洗冤人。有任何的冤枉，只要我知道，一定会去洗刷。更不用说从我手里出去的人犯。文姨，剃头，杨法医，答应我，不管林克生死了。伏法，我们重开这个案子，查他个翻天覆地。如果他真的是冤枉，还他一个清白，把真正的凶手找出来，告慰他，也给我们自己一个交代，好吗？心来受风寒，走出你的世界，才会知天有多宽。枕头若寒，搁较痴心也无较怎。乱梦既然看破，不免搁对你破心肝。心头若寒，就让心来受风寒。